欢迎来到星源与胖葵。这次要换自行车踏板，我的踏板是已经掉下来了，根本原因是踏板和 crank 曲轴连接处的螺纹给磨平了，就是这里的螺纹没有了。这是原来的踏板，接口处是这样的。那为什么要给个特写呢？因为我开始维修的时候才发现，自行车的踏板有非常多不同的接口，所以如果你的接口也是这样的话，那么请继续；如果不是，那就要换一个视频教程了。这款踏板的接口是6角形的，用的是 H6 型号的头。新买的 crank 曲柄和原来的对比一下，尺寸没错。再把踏板和新曲柄连上试试，没有问题，那么开始更换。先用个大型的 L 型6.9扳手把曲柄连接处的螺丝卸下来，这个东西有点紧，可以用锤子辅助。接下来要拆下原来的曲柄，看别的视频用的是这个工具，方便拆卸，但我不会用，弄了半天还是取不下来曲柄，也不知道是这个车特别紧还是什么问题。于是最后用笨办法，用橡皮锤子往死里敲。还是取下来了。接下来就简单了，把新的曲柄插回去，然后用锤子敲进去，最后把盖子拧回去。大功告成。最后的忠告，本次最难的部分就是要确定踏板接口的型号，千万不要买错了。有很多不同的接口，那么下次再见了。